您好，现在给您介绍一下科索斯内置声卡 P100的基本使用。首先，在您每次打开电脑后，电脑会自动打开声卡的控制面板。如果不能够自动打开，请您用鼠标双击您电脑桌面的科索斯 P100 图标来手动打开声卡的控制面板。这个蓝色的面板就是声卡的控制面板。控制面板打开以后，电脑才会有声音。这个您一定要记住了。在控制面板上，我们会看到普通模式和机架模式两种模式。普通模式通常用在聊天、看电影、玩游戏。机架模式通常用于唱歌。如果您是唱歌，请选择机架模式。选择机架模式时，机架就会自动打开。当前这个黑色的窗口就是我们的机架。机架里面包含了很多的效果组件，这些组件都已经由我们的技术人员精调好了的，因此机架打开以后，您就可以唱歌了。在机架的右侧，我们会看到每一行都有一些红色或者蓝色的圆圈，这些圆圈其实是每一个效果的开关，红色代表关闭，蓝色代表开启。比如当我们需要使用电话效果时，只需将它对应的红色小圆圈点成蓝色，这样电话效果就开启了。我们现在试一下。您看，现在我的声音就发生了变化，电话效果起到了作用。当您不需要使用电话效果时，就把电话效果后面的蓝色按钮点成红色，关闭电话效果就可以了。那么现在我们就是把电话效果关闭了。其他的效果呢，也是这样子操作的。下面给您介绍一下电音效果。电音效果一般在机架的最下面，然后开启它的开关。为了能准确地展现电音效果，您还需要在基调处设置一下您所唱歌曲的基调。比如刘德华的《忘情水》这首歌是 F 调，基调这里设置成 F 就可以了。如果您不知道您所唱歌曲是什么基调，您只需上百度搜索这首歌曲的简谱，就可以知道它的基调。不唱电音歌曲时，请将电音效果关闭。下面再给您介绍一下如何打开其他的效果文件。在机架窗口左上角点击工程，再点击打开工程。这个弹出的窗口里包含了为您提供的70多种效果文件，您可以任意选择一个效果文件，然后再点击打开。这样就打开到另外的效果文件。当前效果文件的名称会显示在机架窗口的右上角。如果您需要返回到原来的效果，只需要再次点击机架窗口左上角的工程最近工程，这里呢就是您刚刚的那个效果，选择并点击，这样我们就打开了原来的效果文件。机架里的基本操作就是这些。下面再给您介绍一下声卡的控制面板上的基本操作。监听音量。监听音量是指您自己听到的所有声音的音量大小，这个参数可以根据您自己的需要自行调节。话筒音量。话筒音量是指调整麦克风的音量大小，这个请保持默认参数，或者根据您自己的需要自行适当调节。压线等级。压线等级是指防止麦克风音量过大时产生的破音，正常情况请设置在0，如果您是大嗓门，请设置到2或者3。立体声混音又叫做内放，聊天的时候不要勾上，不然会卡麦。卡麦就是指对方会听到自己说话的回音。唱歌的时候一定要勾上，如果唱歌的时候不勾上，对方会听不到你的背景音乐。在控制面板上，我们还为您提供了一个录音界面，只需点击录制按钮，就可以将您的歌声录制下来，并可以保存为 MP3 的格式。最后再给您介绍一下闪避。闪避功能勾上后，背景音乐遇到麦克风的声音时，可以自动减小背景音乐的音量。调节这个滑块到适当的位置，可以控制背景音乐闪避时的音量大小。闪避一般用在喊麦、朗诵、主持、情感聊天等带有背景音乐的情况下。唱歌的时候不需要开启闪避功能。声卡的控制面板和机架的基本使用呢，就是这些。
感谢您对科索斯产品的支持，谢谢您的观看，祝您使用愉快。